迎收看住在日本的顶级 I 人8月份踏出家门发掘新爱好第1集。Hello everybody， 恋家 I 人不待在家去日本网咖打撞球。运动之前总是要填饱肚子，先吃个网咖隔壁的炸猪排饭。我点的是鸡蛋炸猪排饭，坚哥是鸡猪双拼定时，还点了一份炸鸡翅。他们家的腌萝卜干超级好吃，咸中带点甜，配着杂物吃刚好解腻。我觉得在日本一间餐厅如果只卖特定一类的食物，通常就会挺好吃的。像这间卡兹鸭，所有品项都是杂物，虽然有蛋汁、酱汁等等不同调味，但神奇的是每一样都很好吃，就是吃完出去整个人也被油烟味完整腌制了一遍。吃饱饱就来网咖啦！一进门就有一整区漫画随便看，还可以唱歌、打撞球、射飞镖，饮料、热茶、热汤、冰淇淋也是吃到饱、喝到饱。也有另外付费的餐食可以点，甚至可以洗澡、洗衣服。电脑区有并排座位，也有可以上锁的包间，要过夜也没有问题。不过日本网咖的电脑就是单纯用来上网，不能打游戏，网速也不是顶级快。我第一次去是为了抢票，结果根本带不动一点。后来我去网咖就是做除了上网的其他事了。我即使出门也倾向于去能享受独处时间的地方，这里所有事项都是自助机台就能解决，全程不用跟任何人交流，对我来说非常自在。接下来要去探索什么爱人友好的地点嘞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